好，我是梦工厂的 Kiki。今天呢，我要好梦的单元呢，要向大家来介绍打呼的解决办法哦。打呼应该是很多人的困扰吧 ？Kiki 自己呢，应该是不会打呼吧。打呼呢，不只是会影响自己的健康，也会影响到枕边人，让枕边人难以入眠。那两个人上班呢，精神也会大打折扣，严重一点呢，有可能还会造成呼吸中止症哦。所以打呼如果影响到生活的话，就要想办法积极的治疗改善喽。有可能是白天太过于劳累，或者是睡前有喝酒，或者是有服用安眠药，又或者是太放松了，都有会造成打呼的状况。那还有一些是鼻子有过敏的族群，或是有鼻塞，也会因为通过鼻腔的气流变少，口腔的气流增加，都会造成打呼哦。哦，对了，还有如果短时间突然发胖的族群呢，也会因为鼻腔的空间变小，而会有打呼比较大声的状况哦。我们要如何改善打呼的状况呢？可以尝试着侧睡的姿势，比较不容易阻碍我们的呼吸道，或者是改善我们的睡眠姿势。改善睡眠姿势的话，可以让我们的头部就是呈现一个比较自然、比较放松、比较舒适的一个状况去做睡眠，或者是养成良好的睡眠习惯。不要睡前喝酒，可以喝一点热牛奶，或者是用热水泡泡脚，15到20分钟都可以改善睡眠哦。哦，对了。睡前尽量避免使用3C 产品，也可以让你的睡眠品质更好。那如果是说有鼻塞的状况，或是有过敏的现象，就要积极的治疗。如果是因为肥胖的关系而导致打呼的话，那可能就要考虑健康减重喽。有时候换一颗枕头也有可能会改善打呼的状况哦。太高或是太低的枕头都有可能会影响到你的呼吸，主要要挑选可以支撑你的颈部的枕头，让你的呼吸道维持一个比较畅通的现象，那就可以改善打鼾喽。以上就是我要好梦针对打呼困扰的分享。想要获得我们第一手的资讯吗？记得开启铃铛订阅，或者是 Facebook 按下抢先看，都可以得到我们的预告通知哦。以上就是我要好梦，祝你好梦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